大家好，我是老高。今天给大家拆解的项目是创作猫撸金项目当天就有收益，日收入无上限首先是给大家讲一下这个今天视频的几个环节第一个是项目介绍，第二个是操作流程，第三个是注意事项，第四个是养号方法。首先我们先做项目介绍。创作猫先前咱们已经介绍过，主要是用于水印下载，每天免费使用次数多达200次，足够日常需求了。实际上，创作猫不仅仅是去水印的工具，还具备视频剪辑、照片画质增强、高清修复、智能抠图、链接转文字、AR 成片、老照片修复、AR 绘画、智能配音等多种功能。总体来说，使用这些功能的人并不算是很多虽然它的功能还是比较丰富的大家看一下这些功能还是比较多的。但是我们今天讲的是创作猫还是有一个可变现的一个功能提供了很多任务包括测评小程序、影视短剧推广、小说推文、电影票推广、素材图片，甚至还新增了精选电商，并且提供了多款商品可供选择。这就是今天的项目介绍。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操作流程首先是安装创作猫的 APP你可以直接在微信中扫描这个图片的二维码这个说明一下，这个注册扫描是没有收益的小伙伴们放心的扫描就行了。第二步是注册抖音账号注册2个抖音账号你需要在短视频平台发布作品，挂链接当有人点击进来，无论是充值还是观看广告，你都有能够获得收益第三步就是养号关于养号的事情我之前已经说了很多次了，就不再重复了。如果有不明白的，可以在作品后面找到关键词发送信息领取养号的教程。第四步是挑选任务，打开创作猫底部，点击底部的变现在热门任务中可以看到有很多热门测评小程序这个是变现，点开变现之后又看到有热门的任务选择比较热门的任务怎么看呢？观察历史最高收益，还有一个推广人数这就是挑选任务的2个指标第5步就开始推广，选择推广进入，然后点击立即推广，在弹出的界面当中选择挂载推广这个是挂载推广这种方式比搜索码推广要更加稳定推荐是扫码推广第6步是素材，进入选择的测试小程序下拉到后面就可以看到平台提供的素材可以看到这个是素材然后同时它还会有创作指导，大家可以看一下
另外一种方法是在抖音搜索同行作品，找到点赞比较多的作品，使用创作猫的去水印功能下载保存，然后使用剪映进行2次剪辑。注意一点啊，即使是平台提供的素材，也同样需要去重处理因为你不是唯一一个是在使用的。第7步，发布作品。打开抖音，点击右上角的放大镜，再点击搜索框的扫描的图标，扫描保存好的推广二维码。当小程序的界面出现后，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在弹出的选项中选择拍抖音，上传已经制作好的作品，复制同行作品的标题和话题标签发布作品。你也可以直接在创作猫中选择小程序推广页面，点击拍抖音推广来发布作品这里可以直接跳转到抖音的小程序推广这就是推广的步骤。第8步，检查。发布作品时务必检查小程序是否成功挂载，否则是没有收益的大家看一下这个截图当中出现这个图标，就说明你是挂载成功的好，我们第3块讲注意事项。第1点，邀请用户是没有收益的大家可以放心扫描注册。但是如果你邀请的用户进行了充值，你就能够获得相应的收益这就是创作猫的一个收益机制就是刚才已经讲过的这个地方，直接扫描就可以大家放心扫描。好，第2点，注册抖音账号时务必使用正规的电话卡，多个账号不要使用 WiFi， 1机1卡1号，不管是注册还是以后的所有账号操作，都要使用手机卡数据流量。在同一网络下使用多个账号会被平台判定为营销号，从而被限制流量这一点大家记住第3点，创作猫目前只能在抖音平台发布作品，快手和视频号尚未开通图标已经有了，但是后面什么时候开通也不知道这一点大家注意第4点是设置账号时昵称要随和一些头像最好使用女生的头像，在背景图上添加感谢关注之类的文字，简介不需要写的太多，只要写个感谢抖音官方就可以了第5点，视频时长控制在9秒左右，不能为了完播里而弄得太短，记住低于7秒的视频作品平台可能低推荐或者干脆不推荐。第6点，去重处理也是比较重要的，这个是一直在强调，剪映的去重教程大家有时间去看一下第7点，其他变现方式邀请是没有直接收益的，但是你邀请的人充值就有收益了。此外还有一个猫粮中心，当你积累到一定数量的猫粮时可以兑换成现金，也可以用猫粮解锁软件上的付费功能就是点击右下角的我的里面进入，可以看到猫粮中心这个是猫粮的数量第8点，每天浏览同行的爆款作品，看看有哪些类型比较受欢迎，然后跟着他们步骤去行动每天分析一下你的作品与同行作品的差异，遇到不懂的地方就搜索教程学习，不断优化你的作品
最后一块讲一下养号方法。小伙伴们关注公众号老高网创笔记，发送关键字养号就可以自动回复收到养号的一个教程了。大家注意不要错字、多字和少字。另外一个福利B 站的小伙伴一键3连加评论666，关注公众号并回复0725就可以领取到一个项目合集如果是油管的小伙伴请订阅、点赞并且评论，一样可以领取到福利。好的，今天就拆解到这里，谢谢大家，再见。